的名字叫薇薇，今天我们要读一只蓝鸟和一棵树。蓝鸟衔着一只蓝鸟衔着一粒小小的种子。突然，蓝鸟听到一个细微的声音在和它说话，那声音好像是从它自己的心里发出来的。你不要吃掉我好吗？我是一粒小小的树种啊，请把我种在地上吧。于是，蓝鸟从天上飞下来，落在一个光秃秃的山丘上。蓝鸟对那粒种子说：“我把你种在这儿好吗？你看，这里还没有一棵树呢。”种子很高兴，蓝鸟就用它的尖尖的尾巴啄土地，就把树种埋在光秃秃的山丘上了。秋天来了，春天来了，种子发芽了。嫩芽长成一棵小树了。当小树开花的时候，蓝鸟就飞来看望它的小树了。你还记得我吗？蓝鸟问小树。我怎么会记得你呢？忘记你呢？我怎么会忘记你呢？是你把我种在这儿的呀。小树很高兴。蓝鸟围着小树飞了一圈又一圈，一面飞一面夸赞它：“你的花开得真美！”小树听了高兴极了，于是它的美开得更，它的花开得更艳了，更香了。蓝鸟给小树唱了一支歌：“我要赞美你的花果，为你唱句美丽的歌。花果开放就是生命，生命给人带来了快乐。”蓝鸟唱完这支歌，就围着小树飞了一圈，就飞走了。夏天来了，花儿落了，满树只剩下绿油油的叶子。那只蓝鸟又飞来看望它的树了，这回是小树先说话了。它的声音有些悲哀。你看，我的花都谢了，你还爱我吗？蓝鸟围着小树飞了一圈又一圈，一面飞一面夸赞它：“你的叶子也很美呀。”小树听了高兴极了，它用碧绿的叶子拥抱着它的小鸟。蓝鸟又给草树唱了一支歌：“我要赞美你的绿叶，为你唱句美丽的歌。叶子碧绿就是生命，生命给人带来了快乐。”蓝鸟唱完这支歌，又围着小树飞了一圈，就飞走了。
秋天来了，寒冷的风不知道阵阵袭来，阵阵袭来，一片片叶子随风飘落。那只蓝鸟又飞了，看望它的树了，还没等，蓝鸟说，小树就呜呜的哭了。它一面哭，一面哭，一面说：“你看，我连一片叶子都没有了。你还爱我吗？”蓝鸟围着小树飞了一圈又一圈，最后跳上枝头，亲切地对小树说：“难道我只爱你的花，你的叶子吗？我是爱你的生命啊！”那天不知道迎着寒冷的秋风，蓝鸟又给小树唱了一支歌。我要赞美你的生命，为你唱支美丽的歌。生命能够不知道战胜严寒，还会长出绿叶花果。冬天来了，雪花落满了枝头，远不知道静白茫茫一片，许多鸟儿都飞到南方去了。小树知道，在这寒冷的冬天，蓝鸟是不会再来了，它一定也飞往温暖的南方了。但是当水越下越大的时候，那只蓝鸟又飞来看望它的树了。蓝鸟全身都被披满了雪花，它笑笑的抖着。它落在枝头，嘴里衔着一根枯草。它把枯草架在枝头上，小树，我在你这里住一个巢好吗？小树什么话也说不出来，竟高兴地哭了起来。从那天开始，不知道晴朗的天气，蓝鸟都飞来飞去，衔回树枝，衔回草叶，衔回羽毛来筑它的巢。下雪的日子，蓝鸟也飞来飞去，衔回树枝，衔回草叶，衔回羽毛，继续筑它的巢。在寒冷的冬天，小树也能天天听见蓝鸟为它唱歌。蓝鸟没有走，春天也没有走。拜拜，明天见喽。